罗志强受邀参加桃园地方活动，每一桌绕一圈走，也获得不少人表态力挺。加油！罗志强角逐蓝营桃园市长提名，积极展开地方活动。这场活动是国民党桃园市议员舒翠玲举办，其实受邀的还包括了桃园议长邱奕胜跟党主席朱立伦。但罗志强下午4点多先到场，打完招呼，待了不到1小时就离开，跟朱主席完全没碰到面。就参加活动，跟大家致个意。那来的时候有先跟比如说邱议长打个招呼吗？是为了来桃园参加活动？参加活动。说要等一下朱主席这样。后面还有活动，就先去参加活动。罗志强，是我邀来的，我邀了非常多的贵宾，因为我们其实有革命情感啊，希望公车，然后还有包括我们那个公投，我们都一起有合作过。那只要党最后提名谁，我们都一定全力支持。在地议员尴尬不选边，毕竟罗志强强势表态参选桃园后，被党中央以民调低、地方觉得弱回绝，双方数度隔空交火。这回地方活动同样错开时间，避免强碰场面。而在罗志强离开后，被点名可能参战的桃园在地立委吕玉玲也到场。志强是我们自己的同志，我们都很欢迎呢来参加这些活动。那我作为桃园的一份子，又是国民党的主席，一定会更努力啊，让我们桃园更团结。罗志强刚刚有来，他有跟你打声招呼吗？我们没碰到啊，没有遇到。我们没碰到。蓝营在桃园这一战被解读是地方派跟空降派角力，不过在地议员主动邀约罗志强，似乎也等于打脸国民党中央口中的地方不欢迎他。朱主席如何解决人选僵局，还有得伤脑筋。财经黄道、彭正凯中 ，SNews 台报。